地球是我们共同的家，保护环境就是保护我们自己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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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每个人都要承担起这个责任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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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了减少污染，我们应该养成节约用水的好习惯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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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从小事做起，我们都能为环境做贡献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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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量使用煤和石油对地球环境造成了严重的破坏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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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，新能源的发展非常重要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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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花香的浓淡与气温有关，气温越高，花香扩散的越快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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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原来是这样，自然真奇妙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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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内分泌腺体在人体睡觉时也坚守在夜班岗位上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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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，保证睡眠真的很重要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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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全球气候变暖是当前最严重的环境问题之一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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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各国都要共同努力来应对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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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各国政府都在努力减少温室气体的排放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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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希望能尽快看到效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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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应该尽量减少使用一次性塑料制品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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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自己带购物袋既方便又环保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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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中国提出在2030年前实现碳达峰的目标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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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个很有挑战性的目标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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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黄河是中国的母亲河，但过度开发让水量大大减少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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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可惜，希望能逐步恢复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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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保护濒危动物需要全人类共同努力，不能只靠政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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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每个人都应该尽自己的力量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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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北京这几年蓝天的天数明显比以前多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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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治理大气污染的成效真不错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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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种树有利于改善空气质量和保持水土。多种树有利于改善空气质量和保持水土。多种树有利于改善空气质量和保持水土。
多种树有利于改善空气质量和保持水土。所以每年的植树节都很有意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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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上海从2019年开始推行强制垃圾分类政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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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开始大家不习惯，现在好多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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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骑自行车上下班既健康又环保，是值得提倡的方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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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也想开始骑车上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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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新能源汽车正在逐渐取代传统的燃油汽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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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，电动车确实更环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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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要为子孙后代留下一个干净美丽的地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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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是我们这一代的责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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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节约能源、低碳生活已经成为社会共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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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，节能减排人人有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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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海洋污染对鱼类和其他海洋生物造成了巨大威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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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保护海洋已经刻不容缓。保护海洋已经刻不容缓。
保护海洋已经刻不容缓。保护海洋已经刻不容缓。大熊猫是中国的国宝，也是世界自然保护的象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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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到熊猫数量增加，真的很欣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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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全球森林面积每年都在减少，这是令人担忧的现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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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必须采取行动遏制这种趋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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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节约用水从每个人做起，关掉水龙头就是举手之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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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，小习惯能产生大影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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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太阳能和风能是最重要的可再生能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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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希望以后这些能源能完全替代化石燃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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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城市绿化不仅美化环境，还能调节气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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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所以，城市里的公园越多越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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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保护环境与发展经济并不矛盾，关键在于如何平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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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，绿色发展才是可持续的道路。对，绿色发展才是可持续的道路。
对，绿色发展才是可持续的道路。对，绿色发展才是可持续的道路。